有这样一种说法，鸣人才是火影中最该黑化的人。鸣人悲惨的童年全是拜木叶所赐，木叶的村民都欠鸣人一个道歉。在很长一段时间里，木叶的村民们都背负着伤害鸣人的罪名，是他们刻意的排斥和冷漠的眼神，给年幼的鸣人带去了心理创伤，让鸣人伴随着孤独度过了童年。我们小时候在看动漫时，特别容易把自己带入主角的立场，把一些妨碍和伤害鸣人的人都归为恶人。但放现在仔细想想，村民真的有那么十恶不赦？他们真的对鸣人做过很过分的事情吗？根据鸣人的自述，他小时候最大的痛苦来自于村民们对他的漠视和冰冷的眼神，让他长期被忽视、被冷落，孤苦一人。但是事情有因才有果，不是谁先指控谁就有理。漫画里说得很清楚，村民的冷漠皆因鸣人是九尾人柱力，村民们畏惧鸣人会随时暴走，让当年的九尾之乱重演，才会躲着鸣人，避着鸣人。但这完全是出于人害怕自己受到伤害的本能反应。我惹不起还躲不起吗？避着你也有罪了。就像是在公共场所，旁边的人哪怕是咳个嗽、打个喷嚏，我们都会下意识的别过头，捂住口鼻，甚至立马走远。更何况鸣人在大家眼中可是一颗随时都可能引爆的炸弹呢？你要村民们如何以一颗平常心对待他？更别说这些村民中有多少人是当年九尾之乱的受害者或者受害者的家属，他们的愤恨和悲痛要如何得以宣泄？即便这样，他们有像云隐村的村民那样朝奇拉比扔鸡蛋吗？没有吧。有像摩托伊那样去刺杀奇拉比为父报仇吗？也没有吧。作为受害者的村民已经在极力克制对鸣人的仇恨了，他们对鸣人表现出的恶意仅仅只是疏远而已。然而我们观众却对他们提出了极高的道德要求。虽然九尾毁坏了你家的房屋，杀害了你的亲人，但是你不能把对九尾的仇恨转嫁到鸣人身上，不能骂他是怪物。虽然鸣人是颗定时炸弹，但你必须要像伊鲁卡那样去接受鸣人，亲近鸣人。要是做不到，那你就得向鸣人谢罪。如果哪天鸣人黑化了，那你就是始作俑者。鸣人被迫成为人柱力，自然是无辜的，值得同情的。但九尾这个不安定的因素也是客观存在的。你要让村民像个没事人一样去接纳鸣人，那就太反人性了。如果说鸣人被冷落是因为人柱力的身份，那走到被村民和同学厌恶这一步，又要怨谁呢？鸣人为了排解寂寞，引起大家的注意，于是想出了用恶作剧来哗众取宠。除了在课堂上表演色诱之术影响课堂秩序，鸣人还会眼红佐助太受女生欢迎，三番五次的去骚扰佐助，还做出过偷袭佐助再变身成佐助去和小鱼约会的操作。哪怕是拍个证件照这种小事，他都可以折腾人家摄影师整整3个小时，甚至胆大妄为到去涂抹火影岩。这些事随便拎一件出来放网上，想必网友骂的会比小樱更难听。就鸣人这些所作所为，叫村民如何能对他有好感呢？先前对他人柱力身份的一点同情，恐怕都被这些恶作剧给消磨殆尽了吧。之所以鸣人最后博得的同情会比漫画多，正是因为有村民这群背锅侠的存在。鸣人每次在讲述自己的童年遭遇时，只会说自己如何被村民排挤，大家的目光是如何冰冷，却从来不提自己的恶作剧对别人造成过多大的困扰。漫画在这部分上也只是一笔带过，于是我们便自然而然地把鸣人视为这场因果中的唯一受害者，然后理直气壮地把罪名扣在了村民的头上。可这一切究竟是因为鸣人人柱力的身份，还是村民的冷漠，亦或是鸣人的恶作剧呢？这恐怕已经很难理清因果对错了。如果真要细究，那是不是可以归结到为什么4代要把九尾封印到鸣人体内？为什么带土要操控九尾袭击木叶？为什么班要让带土误入歧途？为什么班？鸣人和村民明明都是这场祸事的受害者，但网上的风向却总是把鸣人形容的是何等无辜，村民是何等罪恶，实在有失偏颇。事实上，木叶村的村民要比想象中的更明事理。我们知道，对一个人的刻板印象一旦形成，就很难再转换。但木叶的村民却在鸣人的一次次蜕变中，很快就对他有了改观。大家有没有发现，村民对鸣人的冷漠和厌恶，全都集中在鸣人成为忍者之前。在鸣人被伊鲁卡彻底感化，不再恶作剧之后，就再也没出现过遭人冷眼的情况了呢？甚至到鸣人和宁次比赛时，村民们就已经在开始替鸣人加油呐喊了。这说明什么？说明村民其实是很善良、很明事理的。你调皮捣蛋、搞破坏的时候，大家当然会骂你；但当你开始做正事时，大家也会替你开心，给你打气。可以说，木叶的村民对待鸣人已是仁至义尽，没有什么好去苛责的。他们或许欠鸣人一声感谢，但并不欠鸣人一句道歉。第二个问题，为什么鸣人没有黑化？他黑化的动机到底够不够充分？鸣人究竟是不是大家口中火影里最该黑化的人呢？这个问题其实鸣人本人早就给出过答案，因为他的童年不止九尾和村民带给他的黑暗，还有伊鲁卡和伊勒大叔等人洒向他的光。忍者世界没有最惨，只有更惨。我们不必拿鸣人的经历去和旁人比谁更悲惨，只需要看看鸣人都拥有什么。
鸣人作为4代火影的遗孤，自然受到了火影的格外关照。3代给鸣人安置在了木叶黄金地段的单身公寓，房间左东朝西，一室一厅一卫一浴，电视、冰箱、灶台该有的一应俱全，生活物资也安排得妥妥当当。天天吃泡面，只是因为鸣人不会煮饭。所谓的喝过期牛奶，完全是因为家里冰箱的牛奶太多了，鸣人没有及时喝完，把牛奶放过期了。加上鸣人是个马大哈，不堪保质期，误食了而已。此外，鸣人还有闲钱种植盆栽，卖游戏恶作剧，可见他的物质生活是根本不愁的。在情感方面，鸣人有伊鲁卡的教导和陪伴，有伊乐大叔的关照，有鹿丸、丁次和牙的作伴。做了坏事有3代帮忙擦屁股，这些人所给予鸣人的，或许够不到普通家庭里的孩子最基本的关爱，但也不至于让鸣人沦陷吧。忍者的世界本就是时刻伴随着生离死别，每个人都在忍受着寂寞，努力着挺过那些至暗时刻。忍者就是比寻常人更能忍耐之人，但以火影为目标的鸣人就更没有理由沉沦了。真正会黑化的人是那些已经身处泥沼还有继续拉他下沉的人，而在鸣人身边是有几束光芒在帮他驱散着黑暗的，他必不会黑化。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点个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知知居。《博人传》开播以来，一直有个问题困扰着大家，就是现在的鸣人这个十字眼金身到底是什么模式？是仙狐模式呢，还是六道仙人模式呢？本期视频我们就先来从六道仙人模式的能力和外形特征这2个方面来分析一下成年鸣人用的究竟是什么模式。再来谈谈为什么《博人传》中鸣人鲜少使用仙术吧。在此之前，我要先明确一下，就是仙狐模式和仙人九喇嘛模式都是国内粉丝为了方便与九喇嘛模式区分而取的名字，官方倒并没这么讲究，依然称作九喇嘛模式、九喇嘛连接模式、九喇嘛查克拉模式、九尾查克拉模式或者查克拉模式。大家只要知道，从《疾风传》大后期开始，这7种叫法其实都是一种模式就好了。不过为了方便解说，我在视频里还是换作仙狐模式。那么我们先来看看六道仙人模式下的鸣人都具备哪些能力，这些能力在《博人传》中都有具体体现过吗？第一，求道玉。鸣人在完全习得6道仙术后，会在无意识中自动获得9颗求道玉，但对于鸣人来说，求道玉是消耗品，用1颗少1颗无法再生。因为鸣人仅拥有火、土、水、雷、风、阳6种查克拉属性，缺少阴属性查克拉，不能自己合成求道玉。在中烟谷之战后，鸣人就已经用光了所有求道玉，所以即便鸣人现在没有求道玉，也不代表他不是6道仙人模式。第二，飞行能力。6道仙人模式下，鸣人会自动习得飞行浮空能力。回忆一下，在《博人传》中，鸣人有飞过吗？好像是有，在动画47集中就疑似出现过鸣人飞行追火车的场景，但这真的是飞行吗？个人觉得这只是急速弹跳，就像发射子弹一样，子弹可以在空中平行飞行一小会儿。在剧场版 The Last 中，鸣人更是能在短时间内停留在空中，可你以为这是6道仙人模式吗？不，官方实锤这只是仙狐模式。我们只能解释成鸣人高高跃起后下楼的比较慢而已，所以《博人传》中并没有证明鸣人飞行能力的直接证据。不过我们仍保留第47集中鸣人就是在飞这种可能性。第三，6道仙术。开启6道仙人模式的鸣人能够使用仙法辞顿螺旋丸、仙法熔盾螺旋手里剑等6道仙术。在《博人传》漫画32话中，鸣人就调用过4尾孙悟空留存在他体内的熔盾查克拉，搓了个熔盾螺旋手里剑。从忍术名字上看，仙法熔盾螺旋手里剑与熔盾螺旋手里剑虽仅有无仙法这一处差别，可两者却是云云之别。前者是6道仙术，后者就只能算个血迹仙界吧。真知书上虽然写道，只有在6道仙人模式下才能使用仙术辞顿螺旋丸，但如果仅仅只是使用体内的尾兽查克拉，就非得进入6道仙人模式吗？这点我表示怀疑。第四，阴阳遁术。注意，是阴阳遁，不是6道仙人给的阴之力和阳之力。6道仙人模式下的鸣人曾用阴阳遁术救活过处于濒死状态的凯，为卡卡西重造过眼睛。但很奇怪的是，鸣人在中烟谷断手后，他并没用阴阳遁术修复自己的右手，而接的是用柱间细胞培育的一只，这说明鸣人极有可能在中烟谷之战后就没再进入过6道仙人模式了。所以从《博人传》中鸣人所展现的能力来看，是没有一项能力是100%命中6道仙人模式的。我们不能去断言成年鸣人一定就是6道仙人模式，既然从能力上我们无法去判断，那我们再去对比一下《疾风传》中6道仙人模式的鸣人和《博人传》中的成年鸣人在外形上有哪些区别吧。第一，十字眼。在9尾允许九喇嘛模式下的鸣人使用仙术后，鸣人便会进入仙狐模式。此时的仙人模式的横条一字眼与九喇嘛模式的竖条一字眼重叠，会形成十字眼，成了仙狐模式下的标志特征之一。而6道仙人模式下，鸣人是同样可以使用仙术和9尾的力量的，虽然也是十字眼，所以十字眼是仙狐模式和6道仙人模式的共同特征。单用十字眼来推断6道仙人模式是不可行的，但是6道仙人模式下，鸣人一定是十字眼。第二，衣服的图案。6道仙人模式下，鸣人腹部会出
出现闭合的圈，胸口会浮现6勾玉的图案，背上也会出现9勾玉和忍宗的图案。但大家别忘了，鸣人刚获得6道之力复活，踢飞求道玉时就已经进入6道仙人模式，而此时的他穿的还是日常那件破外套，所以是不是黑衣服、腹部的圈闭没闭合、胸口衣领、后背上有没有勾玉，都无法作为判断6道仙人模式的依据。到这里，其实我们会发现，只有十字眼是6道仙人模式一定会有的特征。但是我们也说了，仙狐模式同样是十字眼，因此所有的外形特征都无法直接拿去推断鸣人是否是6道仙人模式。那仅从目前《博人传》所给出的信息，作为观众的我们要如何去区分仙狐模式和6道仙人模式呢？答案是无法区分，我们只能去看官方的设定，官方说是什么模式，那就是什么模式。不过好在在《博人传》动画、漫画和相关游戏中，官方都明确指出过这个金身十字眼是什么模式。没错，鸣人与宇智波信、桃矢、迪鲁达、慈弦的4场战斗用的全部都是仙狐模式。很多人肯定跟我一样有一个疑问，就是在仙狐模式下，鸣人不是应该会有橙色眼影吗？那为什么《博人传》中的鸣人没有呢？关于眼影这个问题，目前有2种解释。第一种是认为这与鸣人对仙人模式的熟练度有关。我们都知道，对仙术的掌握越熟练，身上的蛤蟆特征就越少。自来也对仙术的熟练度不及鸣人，身体蛙化的也比较明显。鸣人则仅保留了眼影和鼻子眼这2个特征。其次，《博人传》的时间线设定是在《疾风传》15年之后，我们有充分的理由相信，成年鸣人对仙术的运用已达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了，眼影自然也有褪去的可能。第二种解释是，鸣人不再自己提炼自然能量，在战斗中提炼自然能量合成仙术查克拉是个费力费时的工作。4战后期，鸣人直接将这个工作甩给了九尾，自己则不再提炼自然能量，而是直接用现成的，所以眼影没了也是有可能的。但这2种解释都有一个漏洞，就是无法解释为什么鸣人还有横移字眼。既然你说鸣人完美掌握了仙术，自然能量也是九尾汲取的，那为什么只有眼影没了，移字眼却还在？2者不应该都没了才对吗？空血竹间也是完美仙人，但面部依然有明显的仙人条纹，可见这2种猜测也是不合理的。最有力的证据就是在动画14集中，鸣人单开仙人模式仍然是有眼影的，所以唯一合理的解释就只能是《博人传》中鸣人的仙狐模式设计就是这样的，就是没眼影的。除了眼影，大家还发现一个奇怪的地方，就是在与桃矢战斗中，鸣人先后使用过2种不同的模式。在中忍考试会场，金身鸣人腹部上的图案没有闭合，且衣服上黑色部分的占比也比较少。而在与佐助联手迎击桃矢时，不仅腹部的圆圈闭合了，衣服也呈大面积黑色，和6道仙人模式下的鸣人的造型非常相似。所以很多人就认为在中忍考试上，鸣人开的是仙狐模式，到了最终决战则升级成了6道仙人模式。我一开始也是这么认为的，毕竟外形上确实发生了不小变化嘛。但后面官方的人设图又啪啪打脸了，这2种造型其实是同一种模式，只是设计了2个不同的版本而已，一个是通常形态，一个是最终决战形态。在《博人传》的 SD 漫画里也明确标注了与桃矢决战时，这个金身黑色鸣人依旧是9郎猫模式。我知道很多人肯定会喷垃圾《博人传》乱改《疾风传》的设定，但是绯红花月篇总是岸本亲笔画的吧？这里的仙狐模式就已经是无眼影十字眼了。回顾《疾风传》《博人传》的漫画、动画以及剧场版，你会发现鸣人仙狐模式的造型非常多，官方甚至会根据鸣人不同的穿着来设计不同的造型，眼影也好，衣服图案也好，这些东西官方说不定压根就没想过一定要和特定的模式捆绑在一起。综上所述，我们就可以确定，到目前为止，在《博人传》中，鸣人使用的都是仙狐模式，而非6道仙人模式。那么问题又来了，既然都开了仙狐模式，那为什么鸣人到现在都没用过仙术呢？我的答案是没有必要。首先，对于宇智波信和迪鲁达这种程度的对手，鸣人常规的忍术就足以应付，使用仙术完全是大材小用。其次，桃矢的轮回眼、迪鲁达的科学忍之眼、慈弦的蝎都能吸收忍术，而仙术和忍术一样都是能够被吸收的。鸣人与这3位战斗基本上都是靠体术肉搏，连忍术都很少使用，更别说仙术了。很多人会认为仙术不能被吸收，其实不然。前有恶鬼道吸收自来也的超大鱼螺旋丸，后有斑吸收筑间的仙术查克拉，从来没有过仙术不能被吸收这一说法。大家经常提到的恶鬼道石化，其实不是因为吸收仙术所致，而是因为吸收了鸣人释放的过量自然能量，而恶鬼道又没有能力平衡体内的身体能量、精神能量和自然能量，才致石化的。有的人可能会杠，说自来也鸣人当时虽然是仙人模式，但用的却是普通的超大鱼螺旋丸，并不是仙术。自己看吧。因此仙术和忍术一样都是能够被吸收的，所以不是博人传把鸣人的仙术给削掉了，而是面对能吸收仙术的对手，仙术相较于普通忍术并没有明显的优势，鸣人是没有必要大费周章去调用仙术查克拉的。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鸣人现在到底还会6道仙人模式吗？虽然到目前为止鸣人还未进入过6道仙人模式，但官方小说和博人传动画官网上对鸣人的介绍中仍明确表示鸣人还是会6道仙人模式的，毕竟学都学了，当然不可能说忘就忘了嘛。鸣人没用6道仙人模式，
可能是使用条件受限，也可能是剧情需要，反正目前还没有一种合理的解释，只能等剧情推荐来看何时解锁了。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了，喜欢的朋友还请点个关注，一键3连支持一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居。在火影忍者中，水遁作为5大遁术之一，一直被诟病华而不实。大部分水遁都是靠着量来提升冲击力、攻击的，声势浩大却然并卵。用网友的话来说，就是被水冲一下而已，又不会死。花跟火柴都能把人烧伤，你吐个水遁就像在给人洗澡一样。再加上大部分水遁都很耗蓝，使用还受制于环境和地形，和其他4遁来比，性价比着实不高。可即便如此，还是有一小撮水遁高手把水的属性特征发挥到了极致，并开发出了极其强大的水遁忍术。那么本期视频我们就来盘点一下火影中最强的10个水遁吧。水化之术。水化之术是鬼灯一族的必备秘术，也是使用好水丸和水铁炮等高阶秘术的先决条件。该术能随意将肉体液化，免疫物理攻击，对体术和忍拘留忍者十分克制。此外，液化状态下还能进行诱导、潜袭、抵抗声音震动。水月甚至还用作医疗忍术，帮助纲手接过身体，给4月疗过伤，可以说是实用性超高的一个水遁了。但缺点也很明显，就是会被雷遁克得死死的。顿悟帽子。顿悟帽子是水月最强的防御型水遁，用大量的水覆盖在被水化之术液化的肉体上，形成一个巨大的水之盾牌，抵抗攻击。水月曾以此术和神行巨兽的8尾撞得有来有回，应接尾兽玉只残不死，足以见此术的防御等级之高。考虑到尾兽玉的破坏力远强于斑野的好火灭尸，所以顿悟帽子的防御力自然也在水镇珠之上，是当之无愧的最强防御水遁忍术——水镜之术。水镜之术下，如果不考虑出手顺序，水镜复制叶凯和凯对拼，那画面我可不敢想象。不同于由水形成的武士角，千石角本质是查克拉气弹，是拥有海量查克拉的鬼角才能使用的一个奢侈忍术，一口就是召唤出1000只鲨鱼形态查克拉气弹，可不是闹着玩的。量大且破坏力强，6门凯的招孔雀都无法将其完全消灭。水铁炮之术天气，同样也是鬼灯一族代代相传的秘术。水铁炮之术以水化之术为基础，从指尖射出高压水滴，不仅攻击速度超过音速，而且贯穿力极强。官方用一滴必杀的水鸡蛋的超高评价来形容此术，这在各方面都和飞剑的天气非常类似，都是水遁中极其罕见的单点贯穿型忍术。水牢鲨鱼游动术，该局是全局中唯一一个 S 级水遁。鬼鲛在使用大爆水冲波制造大片水域后，自身在与交击融为一体，变成半鱼人，大幅度提升自己在水中的移动速度和攻击力，同时还能吸收敌人的查克拉。查克拉外移模式下的奇拉比，在鬼鲛此术的攻击下毫无招架之力。水断波。水遁波是飞剑最强的水遁，从口中吐出高压水柱，杀伤力极强，犹如风遁一样进行切割攻击，和动画给蝎原创的高压手枪非常类似。飞剑水遁波的首秀就将吸收查克拉的神树树根轻易给斩断了，足见其威力之强。大胶弹之术。大胶弹是水胶弹的升级忍术，用查克拉瞬间制造一只超大的鲨鱼型水弹攻击敌人，如果受到忍术攻击，则会瞬间吸光对方忍术中的查克拉，转化为自己的力量。此术愈强则强，是忍术对拼神技，也是全局中唯二的 A 级水遁。另一个 A 级忍术大瀑布之术根本无法与之相提并论，只是鬼鲛的实战首秀就遭到了7门凯咒虎的克制，实属倒霉啊！真威爆威。真威爆威是2代水影鬼灯幻月的一个无限爆破忍术，也是水分身的终极延展技，利用油和水制造出一个孩童外形的分身，分身攻击速度极快，能在空中自由飞行，利用热胀冷缩等原理实现无限爆炸。幻月曾用这招将2代秃影皮肤灼伤，是个让拥有沉遁、分裂、飞行、感知等能力的2代秃影都感到相当棘手的忍术，也常常在和大胶弹、水断波竞争最强攻击水遁。以上就是个人认为最强的10个水遁忍术，有的重辅助，有的偏防御，有的是纯攻击，每个术侧重不一样，所以没做排名。但能肯定的是，这些术都是各自领域内能力最顶尖的存在。像水龙弹、大瀑布这种攻击还行，防御也不错，但没有一项能力是特别突出的，就排不上号了。至于飞剑的水龙咬爆、硬窝水刃这些术，都是火影游戏里的原创技能，就不做讨论了。对了，飞剑的海遁、洋遁是和大海签订契约的男人，能够通灵大海这些设定也都是早年国内网络同人瞎编的，不必当真。那么最后就单论水遁，你觉得谁能称作最强水遁忍者呢？留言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吧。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了，喜欢的朋友还请点个关注支持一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知居。都说乱世出英雄，一个时代一个神，火影忍者的世界也是如此。
众多英雄豪杰都在战争中脱颖而出，打响了自己的名号。有的身负众望，被众人推上了一村之长的位置；有的名震八方，成为街头巷尾称颂的传奇人物。木叶的三人，沙隐的傀儡大师千代，云影的铁血 AB 兄弟，他们个个都名声大噪，令他国闻风丧胆。到了第4次忍界大战，新一代的忍者则开始崭露头角，大放异彩。本期视频就来说说，除去动画原创剧情，年轻一代的忍者们在第4次忍界大战上的表现如何？看看他们对战争的胜利做出了多大的贡献。大战贡献度1级，犬种牙、有女智乃、日向雏田、天天、黑土。第8班3位和黑土被分配在了由土影大眼目的儿子黄土率领的第2部队，奔赴了最前线战场。但很可惜的是，整个战场的敌人只有由外道魔像量产的白绝，也就是说，这4人在大战前期只是清理了这些白绝杂边而已。在大战进入最终战场后，智乃和黑土参与了石尾封锁战，第8班参与了与石尾分身的作战。但第8班的3位青野速度实在太慢，隔壁春野樱一拳揍飞几十个石尾分身，朱露蝶一套技能带走25个野怪。再看看这边的雏田，嘿嘿哈哈64下才勉强干掉了1个分身，这差距真是肉眼可见的大呀！纵观整场战争，雏田最突出的表现可能就是在宁次挡刀战死后鼓励鸣人重新振作起来吧，而被寄予厚望的智乃至始至终也并没有太出色的表现。在达鲁伊部队海岸线作战的天天因意外使得芭蕉扇干掉了角都的4个心脏怪，成为了天天最傲人的战绩。大战贡献度 C 级，李洛克、日向明寺、佐井、手菊、长十郎。大战最先开战的是两边的奇袭部队，佐井用超神尾化击飞了蝎和迪拉拉，在勘九郎和奥摩伊的配合下成功压制了2人。此外，佐井还感化了他的哥哥信，之后佐井被白击落在卡卡西部队，协助卡卡西封印了多名忍刀七人众成员。小李被分配到由卡卡西率领的第3部队迎战忍刀七人众，后面参与了与石尾的作战，并在凯对战石尾人柱力班的危机关头救下了凯。手菊被分配于我爱罗大野木带领的第4部队，在代理队长鹿丸离队后，手菊指挥联军牵制了3代雷影。在最终战场上，手菊也多次参与石尾封锁战。至于宁次，前期和第8班一样对阵白绝分身，但宁次打得太过卖力，导致体力不支而昏倒。在对阵石尾时，为了保护鸣人和雏田，宁次用自己的身体抵挡了石尾的攻击，壮烈牺牲，成为宁次对4战最大的贡献。和前往前线战场的忍者不同，长十郎随同水影丈美明负责保护各国大名。在众人与黑杰僵持不下时，长十郎突然杀出，解放双刀平叠，将黑杰斩为2半。虽说黑杰真身逃走，但这个战场也因长十郎这一刀结束了。大战贡献度 B 级，山中景野、奈良鹿丸、秋道丁次、勘九郎、达鲁伊。在韩线战场因金角九尾化，联军方陷入劣势时，朱露蝶及时赶到，3人合力封印了金角。但仔细想来，此时景野对新转身之术的应用已达到炉火纯青的地步，再也不是中忍考试时小樱说的只能进行缓慢的直线攻击了。现在的景野新转身之术完全是秒射，又快又准又远。即使没有鹿丸丁次的佯攻，景野也有大概率一人控住金角，并且潜入金角体内回应琥珀剑平，只能靠新转身之术，所以封印金角景野的功劳最大。在朱露蝶对战曾经的恩师阿四马一战中，景野多次凭借新转身之术拯救了丧失战斗意志的丁次，并和鹿丸丁作鼓励丁次重新振作起来。丁次随即开启了蝶化模式，击败了阿斯玛。之后，丁次配合日族达鲁伊压制日差和角度本体，扭转了海岸战场的局势。在班和带土操控石尾炮轰已无力闪躲的鸣人卡卡西等人时，景野在雏田白眼的定位下，超远距离秒射新转身之术，控制了带土，并在2秒内石尾受欲偏移了攻击轨道，成功救下了鸣人他们。联军总部被石尾轰毁后，景野接替了父亲海一，负责联军的通讯职责。景野凭借新传声之术多次传递了御敌战术，并在联军失去战斗意志时传递了鸣人和初代的意志，鼓舞了联军，重振了士气。景野可谓是在4战中成功翻身的一位小强了。之前最拿得出手的战斗还要追溯到中忍考试中与小樱的一战，在与不死2人组的团战中，景野更是零作为，但在配合度要求更高的大型战争中，辅助型忍者的作用就越发明显。景野凭借新转身和新传声2招秘传技，刷足了存在感，捍卫了自己和山中一族的颜面。之前被群嘲只会捡破烂的傀儡师勘九郎，却从8万忍者联军中脱颖而出，担任奇袭部队队长。
成为除我爱罗外最年轻的队长，表现出超越大多数同龄忍者的领导风范，冷静的分析，精准的指挥。在勘九郎带领下，奇袭部队通过完美的配合击败了蝎、迪达拉和庆，不仅无一人战亡，还救下了先前红豆侦察部队的2名成员，以0换3得2的优势取得了4战的首战大捷。之后，勘九郎与千代婆婆进行了傀儡师之间的持久战。担任第1部队队长的达鲁伊率领联军前往敌人最多的海岸线战场。在与金角银角对战中，达鲁伊破解了金银兄弟的神器秘密，用红葫芦封印了银角，还夺回了金角银角手中的4件神器。之后和出云子铁2基友一同压制角都本体，并且在最终战场上参与了10尾封锁战。大战贡献度 A 级，我爱罗春野樱。作为忍界联军队长兼第4部队队长的我爱罗，在开战前通过一番声情并茂的演讲，化解了各村忍者间的恩怨，让大家团结一致，一心抗敌。在沙漠战场，我爱罗不仅凭一己之力封印了第4代风影，还在大野木的协助下封印了2代水影。但在对抗绘图转生的宇智波斑时，我爱罗陷入了苦战。其他3影赶到后，局势也并没有好转。在斑压倒性的攻势下，5影全灭。我爱罗在被纲手治愈后，和4影赶到了最终战场，再次迎击斑和带土。在9尾从鸣人体内剥离后，我爱罗及时的将鸣人带到了水门处，为鸣人的复活争取了最后一丝希望。大战第1天晚上，联军内部因白绝的假扮之术不断发生了伙伴自相残杀事件。后勤处的小樱第一个识破了白绝的伪装，并及时向总部传递了情报，极大减少了联军内部的伤亡。不得不说，小樱除了在佐助的问题上容易犯傻，其他的时候脑子还是很好用的。赶到最终战场后，小樱开启了百号之印，通灵出了阔鱼为联军疗伤。在纲手赶到后，2人联手召唤出了1/10的阔鱼，铺满了战场，保护联军。鸣人在被斑抽走9尾奄奄一息时，小樱通过挤压心脏和人工呼吸的方法，为鸣人的生命争取了宝贵的时间。在与大土木辉夜的最终之战中，小樱将全部的查克拉分给了带土，带土用神尾找回了被辉夜传送到异空间的佐助。最后第7班合力封印了辉夜。大战贡献度 S 级，漩涡鸣人宇智波佐助。作为第4次忍界大战的终结者，佐鸣是对战争贡献最大、最无争议的2位英雄。肃清各大战场，多次保护联军，迎击带土和斑，最后战胜了终极 BOSS 大筒木辉夜，解开了无限阅读，拯救了整个世界，成为了新一代登上忍界顶点的2位传奇忍者。按照大部分动漫的套路，大大小小的 BOSS 本应是由主角和一起成长的同伴来解决，但是火影却不按常规出牌，在战力崩坏的4战中，大部分小强并没有太出众的表现，除了主角团，左右整场战争走势的还是老一辈忍者。不仅如此，绘图转生的鼬和历代火影更是穿越回来抢尽小强们的风头。不过这也不奇怪，疾风传中大部分小强的实力相较于他们的下忍时期好像并没有得到太大的提升。在疾风传开篇给凯班练级的分身鬼鲛被凯一人独享了经验，飞段角度篇是鹿丸的主场秀，丁次景也毫无作为。在第2次搜索佐助的任务中，第8班也是无功而返。前中期刷怪不足，升级不够，到了影级忍者遍地走，上忍不如狗的忍界大战，没有主角光环的小强们就有点心有余而力不足。不过呢，当时他们都才刚刚成年，年纪尚轻，经验不足，我们也不能对他们太苛刻了是吧？等他们再年长一点，说不定实力就有质的飞跃了。 First blood, double kill, triple kill, quadra kill, defeat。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啦，喜欢的朋友还望关注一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